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 最近不少 iPhone 16和16 Pro 用户反映 iOS 18系统下手机电池消耗速度明显加快，待机时也莫名其妙掉电严重。这个问题不仅出现在最新的 iPhone 16系列，就连老款 iPhone 升级 iOS 18后也中招了。在 Reddit、 苹果官方支持社区、 MacRumors 论坛等平台，已经有大量网友吐槽 iOS 18的续航问题。 MacRumors 上甚至有一个 iOS 18耗电投诉帖，从 iOS 18还是测试版时就开始，最近随着正式版推送和 iPhone 16发售，又迎来了新一波抱怨热潮。不少受影响用户反映，即便不怎么使用 iPhone 16的电量也会莫名其妙狂掉。 MacRumors 网友 T1AAJ 说，我的16 Pro 电池从 100% 掉到 60%，只用了半天时间，而且我并没有重度使用，苹果必须尽快修复这个 bug， 我当初就不该换16，继续用15 Pro 多好。还有网友吐槽，明明苹果宣传 iPhone 16电池容量更大，续航更久，结果却远不如一年前的15 Pro Max。 网友 Julie M 反馈称，我第一天就拿到16 Pro Max， 本以为能比去年的15 Pro Max 多撑很长时间，结果现在两次充电间隔缩水到原来的 50% 到 60%， 太让人失望。我所有设置都一样，包括关闭后台刷新、锁定 60HC 屏幕、限制 4G 数据等等，使用19天了，系统适应期应该早就过了才对。更诡异的是，很多时候 iPhone 并没在使用，但待机时也会掉电很快，这说明可能有某些后台任务拖了后腿。网友 Juan Brado 就发现，16 Pro 待机时电量流失非常严重，后台任务像疯了一样狂跑，把 Always 按关了，开启了帧率限制让屏幕保持 60Hz，后台终于正常，但诡异的是，待机4小时20分，电量还是从 70% 掉到 59%， 掉了 11%。 类似的投诉在 Reddit 上也很多，虽然每次 iOS 大版本更新都会有续航问题的报告，但这次受影响用户的数量和反馈强度明显比以往都要高。甚至有网友做了对比实验，同样使用强度下36小时， iPhone 16 Pro 竟然掉电 42%， 而 iPhone 14 Pro 只掉了 15%。按理说今年 iPhone 16系列的电池续航相比之前有了显著改进，目前只能猜测电池续航问题可能由新功能或尚未解决的 bug 引起，诊断 iOS 耗电问题向来很难，因为每个人的使用习惯和场景都不一样，目前还不清楚 iOS 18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如果是软件层面的 bug 引起，用户只能期待后续的版本更新来修复了。在后续版本到来之前，为了提升续航，你可以尝试以下几个方法，或许能有帮助。1. 关闭 iPhone 镜像功能。 iPhone 镜像功能允许你从 Mac 控制 iPhone， 并在 Mac 上显示 iPhone 的通知，虽然它是在 Mac 上，但与 iPhone 之间存在连接，可能会影响电池续航。关闭方法，在 Mac 上关闭 iPhone 镜像 App。 2. 删除小组件。 iOS 可以在桌面和锁屏界面添加小组件，小组件会经常进行后台刷新，影响续航，移除不常用的小组件可以帮助省电。 3. 使用深色模式和深色模式图标。深色模式一直是节省电池的一种建议方式，因为 OLED 显示屏在显示深色像素时消耗的电量更少。 4. 关闭 Promotion 显示。如果你有支持 120Hz Promotion 刷新率的 iPhone 16 Pro 或其他 Pro iPhone， 将其刷新率降低到 60Hz 可能会延长你的电池续航。关闭方法，设置辅助功能、动态效果、限制帧速率。 5. 禁用实时活动。实时活动允许应用在锁屏或灵动岛上持续显示通知，结合 iPhone 14 Pro、 15 Pro 和16 Pro 的时钟显示 AOD 功能，实时活动可能会消耗你的电量。关闭方法，设置面容 ID 与密码、实时活动。 6. 使用离线地图。自 iOS 17以来，你可以使用自带的地图 App 下载离线地图，在没有网络的情况下也能使用，即使有网，离线地图也能更加省电。 7. 关闭时钟显示功能。一些 Pro 型号的 iPhone 具有时钟显示功能，会在锁定屏幕上显示时间、壁纸、小部件和实时活动。虽然有 OLED 的屏幕特性，但毕竟还是有电量消耗的。关闭方法，设置显示与亮度、时钟显示。 8. 使用专注模式。使用苹果内置的专注模式可以减少你一天中收到的通知数量，减少通知意味着减少应用唤醒屏幕和导致电池消耗的机会。 9. 使用定时摘要。除了专注模式，你还应该确保任何发送不重要通知的应用都被归入定时摘要，它将通知保存并一次性或一天两次发送给你。 10. 限制应用访问位置的频率。限制访问你位置的应用程序以及它们访问数据的频率可以节省电池寿命。关闭方法，设置隐私和安全、定位服务。
11. 使用低电量模式。很显然，使用低电量模式是保持续航最简单的方法之一。12. 使用 Wi-Fi。如果你在家或工作，确保连接到 Wi-Fi 而不是蜂窝网络，没有什么比 5G 连接更消耗电量的了，尤其是当信号弱时。13. 管理耗电多的应用。在设置电池中会显示哪些 App 耗电最多，你可以酌情选择卸载。14. 限制后台活动。大多数应用使用后台刷新来更新，即使它们并没在运行，限制后台活动和后台刷新能够减少耗电，而且并不会影响正常使用。15. 优化电池充电。你可以使用优化充电功能来保护 iPhone 电池健康，比如限制充电至 80% 以上。以上这些方法，有的用户试了好像有点效果，但并非对所有人都管用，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尝试看看。预计苹果将在10月29日左右推送 iOS 18.1 正式版系统更新，存在耗电异常的用户届时可以及时升级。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大家可以留言反馈自己的 iPhone 在 iOS 18下的续航情况如何，你还有哪些能够提高续航的小技巧吗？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